持续来关心本周的体坛动态，这一次我们邀请到资深主播亚里哥来参与讨论。亚里哥好，小兰好，大家好。好，那在我们谈论这一次的世界杯进行之前呢，我们要先来看一看日本对上西班牙的精彩比赛。装扮欢呼庆祝，日本球迷热血沸腾。不过这次的地点不是在大家熟悉的东京涩谷，而是在卡达的杜哈。日本国家队蓝武士面对西班牙无敌舰队，只有赢球才能确保晋级，因为难度太高。开赛前日本悲观，舆论四起。本当は自信なかったんですよね。心配ですし、だけどついにね、最初1点入っちゃって。比赛上半场，西班牙老将莫拉塔头锤破网，更让日本人陷入绝望。没想到日本竟然复制击败德国的神奇下半场，先是替补上场的唐安律在下半场第二分钟黄金左脚射门追平比数，没想到四分钟后同样替补上场的三山勋从底线勾回之球，助攻给田中碧射门建功。Muy rápido, casi muy rápido, así que.Y luego el VAR, el fallo ha tenido que ha salido fuera el balón y no han pitado el fuera del balón.西班牙球迷心有不甘，只是美联社照片拍得清楚，整颗球包含悬空的部分没有完全出界，所以经过 VAR 检视，大会判定日本进球有效，也逆转战局。Germany, remember, won the competition four times. They've been to eight finals, and here they were being basically pushed out.By Japan, and then they went on to beat the Spanish tonight. 尽管抽到死亡之组，但日本靠着实力连续击败德国和西班牙。路透社也用亚洲球队最伟大的夜晚为日本赢球写下最佳注解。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可以看到日本真的是复制惊奇。上周我们才讲打败了德国，结果没有想到在不被看好的情况之下，又再次战胜了西班牙。哇，这个大空翼的这个传奇不断的在世界杯逐渐上演。我只能说，亚洲球队在今年的这个世界杯当中真的是大大的露脸了。先前沙烏地阿拉伯爆出冷门击败了阿根廷啊，接下来又看到日本先击败了德国之后，最后一场比赛在非赢不可的压力的情况之下，那更是击败了西班牙。这场比赛其实，在赛前认为日本队踢平都不见得能够晋级到十六强，一定要赢。对，那这场比赛其实。在最后一轮的一个小组赛啊，我们知道不管哪一组最后一轮小组赛都是同时间来进行比赛。那另外一边德国跟哥斯达黎加的比赛也在进行。那其实在另外一边德国队在面对哥斯达黎加比赛才还一度啊被哥斯达黎加给超前。没错。所以在这场比赛啊，我觉得这是自助天助了。那日本队在自己进球的情况之下，而且我觉得西班牙也有点捉放的嫌疑，因为刚才怎么讲，在整个控球率全场比赛，日本队不到20%的情况之下，竟然在下半场短短的不到三分钟之内，能够靠着这样的一个防守反击攻进了两球。那西班牙拥有全场可以说是超过了将近80%的一个控球率，但是最后却输球，我不让人会怀疑到是不是有一点操作，因为。拿下了一组的第二名，西班牙在下一场比赛啊，要来面对的是这一次的大黑马的摩洛哥。那变成日本队要来面对 F 组的第二名的克罗埃西亚。那对克罗埃西亚上一季的亚军，其实对日本来说真的不好踢。不过既然今年都能够打败德国跟西班牙了，我觉得对我们的亚洲球队还是要有信心。没错，而且这一次呢，德国队呢跟西班牙都陆续惨遭日本的主角啊，为什么呢？被这踢下来了嘛。尤其是我们来看到这个 F 组，它真的、啊、也是非常非常的惊奇。我们待会再来聊。我们先聊德国刚刚被踢下来这个部分，包含比利时。比利时这两个颜色非常相近的国家都在他们的分组呢被挤下来了。那我们就来聊聊这一次，不管是像德国或者是像是比利时，他们在这一次比赛中本来是被看好能够晋级，但他们现在没有晋级，这原因真的是非常耐人寻味啊。的确啊，小兰说到德国，他们在世界杯总共拿下过4次的冠军，仅次于巴西。那这一次虽然被分到号称为死亡之组的一组啊，但是赛前也一致看好西班牙跟德国出现，应该是比较有蛮大、比较大的一个几率。结果没有想到第一场比赛啊，德国就输给了日本，而且是在先进球的情况之下被日本队逆转。其实啊，西班牙在这一组当中，他们也是在上半场其实就第11分钟对日本就先进球的情况之下，下半场被日本逆转。
那说到德国跟比利时的一个输球，其实德国有这么好的一个传统跟历史，那比利时在上一届的一个比赛也是杀进到了四强，他们所谓的黄金的一代。是，但是今年的所谓的黄金一代比利时最后一场比赛面对克罗埃西亚，一定要赢才有机会打进到十六强，但是最后一场比赛比利时被克罗埃西亚逼和啊。那除了第一场比赛对加拿大赢球的之外啊，那比利时最后的这样的一个成绩，0-2输给摩洛哥，我觉得没有打进十六强，虽然让人失望，可是并不意外。我们就可以看到，这次德国跟比利时真的是让人家跌破眼镜啊！那当然呢，我们要透过新闻画面来看看这两队到底怎么了。球迷大脚一跨越过栅栏，却马上被层层警力推了回去，双方甚至一度动怒推挤。因为世足比赛开踢就禁止买票球迷入场，来晚的也只能扼腕。幸好这场球赛没让摩洛哥球迷失望，甚至搭上地铁都还在庆祝，因为摩洛哥在小组赛最后一战以2-1击败加拿大，不仅拿下 F 组第一，也是摩洛哥暌违36年再度晋级淘汰赛。Walid Regragui, he was a former defender himself, and he's built aside that a really strong defensive. 几家欢乐几家愁，这组的冠军热门比利时先意外输给摩洛哥，面对上届亚军克罗埃西亚又没办法进球，最后0-0收场，小组赛排第三。只能将晋级十六强门票拱手让给对方。Ik denk met een andere coach dat we wel doorstoten, en ik hoop in 2 jaar met een andere coach op EK. 同样悲伤的还有德国球迷，虽然德国以4-2击败哥斯达黎加，不过因为日本击败西班牙，让德国坦克大军连续两届都在小组赛出局。Very difficult to have to see Germany twice in a row in the group stage out. I don't understand how come.Ich wünsche mir, dass die jungen Leute ein bisschen in die Gruppe reinkommen und zusammenwachsen und dann wird das auch wieder. 尽管比起四年前德国看到复活的希望，但兵败小组赛还是让德国球迷哭断肠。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在谈下一个同时，现在聊聊德国真的是蛮可惜的，最后成绩跟西班牙一样，但是呢，最后一场真是毛起来踢耶，对上最后一场比赛4-2真的是毛起来踢，但是。哥斯达黎加对西班牙那场被对方进了7球，西班牙真的靠了这一场大补完啊，击下了德国、对，所以最后在死亡之组的西班牙跟德国其实战绩是相同的一个状况，都是1胜1败1和。但是因为像小兰讲的，第一场比赛西班牙7-0血洗哥斯达黎加，在整个净失得失球，也就是我们讲净胜球的方面，比下了德国队，所以德国在这一次世界杯啊，只能够提早打包回家了。那其实，那在最后一轮的比赛，德国对哥斯达黎加那场比赛其实也蛮有意思的，就是德国在下半场70分钟的时候，曾经被哥斯达黎加超前过。那个时候，如2-1，如果哥斯达黎加能够把这个比数啊一直维持到中场的话，加上另外一边西班牙输球，那最后的结果是日本跟哥斯达黎加要晋级到16强。哎，只可惜最后哥斯达黎加。第70分钟的这2-1领先只是昙花一现，结果接下来被德国连进了3球。其实德国自己也知道，他们逆转超前拿下这场比赛，结果不反而不见得能够晋级到16强。他们如果输掉的话，他们可以拖着西班牙一起来陪葬。可是我觉得运动家精神就在这里啊，你上了场就是要全力付出啊。那德国虽然连续2届的世界杯都无缘淘汰赛，不过我觉得就像刚才这个新闻带访问里面球迷讲的，希望年轻的球员经过这次世界杯当中能够得到成长跟经验。没错啊，这个铁血精神还是不能丢掉了。那当然大家可以关心到，就是说现在当然很多强队呢是没有办法晋级，那大家关心的是巴西队啊，因为巴西队现在当然早早16强就入手了，这也是基本门槛嘛。那看到这个照片，哇，这也是第一场比赛漂亮的类倒挂金钩的方式啊，战胜了对手。其实整个巴西队啊，现在目前兵强马壮，而且呢，现在唯一的隐忧就是内马尔的受伤了。但目前整个来讲，巴西队还是非常非常厉害。就连这些过去哇夺冠阵容都说了，巴西队本届就是大热门，内马尔你就是内马尔，不要怕，尽量的去打败对手，拿下了第6座的这个神杯。我们知道到台湾时间12月2号为止啊，那只剩下最后2个组啊 ,G 组跟 H 组的最后一轮的比赛。
那所谓的十六强名单，基本上到12月2号为止已经是产生了14个，因为在 G 组跟 H 组，巴西跟葡萄牙现在都已经是两胜在手了，确定都可以打进到十六强，只是排名第一还第二的一个问题。那当然说到了巴西队，在前面两场比赛，而不仅都是赢球，而且这两场比赛巴西都没有让对手进球，而且一个很夸张的一个统计，如果大家有注意这两天的一个新闻报道的话，巴西这两场比赛让对手是零射正，射正都没有。对，就是你平常一场足球比赛一定有射门的次数嘛，那几次射门，然后有几次射正，就是正对球门。可是这两场比赛啊，巴西让对手是零射正，也就是说对手尽管有出现射门，但是都没有正对的一个球门。那所以巴西不仅是攻击力不错，那这一届世界杯他们的后防更是厉害。那我们讲到内马尔，内马尔虽然在第一场比赛对塞尔维亚就好像脚踝被踢到受伤之后啊，现在传说在分组的最后一轮的比赛对科麦隆可能不会上场。那我觉得现在既然巴西在已经确定已经十六强的情况之下，绝对就是让主将内马尔要多休息。那因为在前面我们刚才讲到了死亡之组这一边啊，西班牙拿到了分组第二，不仅是避开了在十六强要来面对克罗埃西亚之外啊，可能在接下来的八强的一个可能的对手也特别闪过了巴西队。所以对日本队来说，他们拿到了分组第一，他们第一场比赛对克罗埃西亚，如果能过了克罗埃西亚这一关的话，很有可能就会碰到巴西。不过这些的前提都是在巴西要来拿下基组第一的一个情况。巴西如果今天最后一轮的比赛万一输给科麦隆，然后输的球比较多，然后最后是分组第二晋级的话，可能又会扰乱一池春水。尤其是这种短期杯赛，真的什么都很难说啦。而且巴西现在是目前哇，这个没有被对手踢进过球门的一支球队啊。但你看，昨天有个乌龙球嘛，所以摩洛哥也是被破了这个记录了。那我们现在就来现在看到现在整个战绩，除了刚才亚里哥所说的 G 跟 H 还没有出来下面之外呢，现在已经都出来了。和美之战，阿根廷、澳洲、英格兰、塞内加尔、法国跟波兰、日本、克罗埃西亚、摩洛哥跟西班牙。就目前的局势来看，哇，你说真的是哪一个是真的一定会赢的吗？也不一定，因为这种短期淘汰赛还有 PK 在里面啊，所以各个有机会，但人人都没把握。对，小组赛跟淘汰赛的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小组赛是要打三场比赛，然后凭着积分，凭着这个进球数、得失球，然后来判断谁能够拿到分组的一二名晋级到淘汰赛。可是现在画面上看到这样的一个对阵的签表，那现在进入到淘汰赛的一个阶段，90分钟踢完，如果平手就要踢加时，加时再没有办法分出胜负的话就要来 PK 了。还记得这个阿根廷在1986年那一年马拉多纳的上帝之手吗？那1990年的世界杯，马拉多纳也杀进到了决赛，虽然最后输给了德国，不过你还记得那一年的阿根廷，其实他们踢了很多的0-0的和局或者1-1的这样的和局，有时候都是比到了 PK 战，阿根廷啊，最后在90年世界杯那时候打进到了决赛。其实我觉得到了16强淘汰赛啊，等到明天，也就是12月3号。的早上啊，这十六强名单确定出炉之后，其实目前这样看起来，阿根廷虽然第一场比赛输给了沙烏地阿拉伯，不过从这个签表这样看起来，还不错。我觉得现在的情况对阿根廷感觉上是蛮有利的，因为他们要如果会对上巴西的话，一定就只是冠军战。没错，巴西在这一边呢，对啊，巴西在这边了，这两边其中一个，那可能最快也要到4强才会碰到巴西了。那现在这个签表这样看起来，当然是一些巴西啊、阿根廷啊，那法国这次虽然受到伤病影响，不过至少他们现在也是分组第一，那晋级。不过下一场比赛面对波兰，其实也蛮危险的啦。那西班牙对摩洛哥，那这样的一个签表，我觉得大家真的可以好好期待一下下个星期的最后这一个多星期世界杯的一个赛事。没错，已经进入到淘汰赛了啦，就是分秒必争、寸土必争，没有什么可以值得再松懈的情况了。那大家可以看到，在未来的时候呢，还有很多的晋级关键，也就是我们刚才在讲的，就是十六强的关键战。我们现在看到，哇，世足的这个真是精彩。看到我们的太极虎，其实韩国这一次啊，也差点成为我们的亚洲的大惊奇，因为日本已经闯进了十六强，现在韩国还是没有绝望，但几率真的比较低。那可以看到，对上加拿大这场比赛，哇，曹圭成真的是相当的出色，连续短短3分钟之内连进2球，大家都在事后讨论说这个人是谁？听说 IG 哦追踪名单多了好几万人。对，他这个曹圭成的这个头锤进球，那而且很多人发现他是一个韩国的
帅哥欧巴啊，欧巴，欧巴，就像那个小兰讲的，最近他的 IG 这个追踪数啊疯狂的一个增加。其实讲到南韩这支球队啊，我们知道过去今年讲到日本队大大替我们亚洲球队争出了一口气，打败西班牙，打败日本。可是过去不要忘记哦，南韩也曾经在2002年的世界杯，还有上一届的俄罗斯世界杯，也有打败过意大利跟德国的这样的一个记录哦。那南韩今年第一场比赛跟乌拉圭踢平，第二场比赛跟加纳打对攻，哇，那场比赛大家如果有看的话其实是非常好看的一场攻势足球的一个比赛。很可惜那场比赛南韩是2-3，最后是输给了加纳。啊，目前在分组当中是一和一败，但是他们晋级还没有绝望，因为他们今天最后一场比赛对已经晋级的葡萄牙，只要能够赢球，而且赢球数在2球以上，到时候说不定会以相同战绩来比得失球，说不定也有可能晋级十六强。不过除了南韩自己要赢球之外，也要希望另外一边加纳不要赢乌拉圭，因为如果加纳赢乌拉圭的话，那加纳就确定就跟葡萄牙两队一起可以晋级到十六强。没错，那乌拉圭本季也是蛮迷样的啦，其实该赢的比赛都没有赢下来，就希望那个卡巴尼亚帮帮忙啊，就是把这个加纳给干掉，这样让韩国就有一点点机会。而且这一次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我们本届可以看到很多慢动作重播是可以凸显到很多争议的，包含我们刚才讲日本的那个出界球。那这一次啊，在葡萄牙这边，上帝之法就有在说，有一球头锤应该是 C 罗碰到的，怎么看都是他，但是感应器确认没有哦。头发碰到不算哦，没有什么摸毛那种的哦，所以最后是算在 Fernandez 的身上，这也是一个蛮特别一个台湾花絮啊。这几年每一次到了世界杯足球赛，四年一次啊，在台湾的所谓的一个足球热，那大家最热的话题就是谈说，哎，到底什么是越位？没错，因为这几天你看法国对突尼西亚的那一个球，哇，如果不是越位的话，那突尼西亚最后一场比赛还没有办法赢法国嘞。那刚才讲到所谓的这个上帝之法，就是在我背后的这张图卡。那 C 罗到底有没有碰到球呢？因为如果有碰到的话，那就是他在世界杯第9个进球了。不过大家如果这几天有看这个 TVBS 做的新闻的话，也可以发现有一条外电就讲说，今年世界杯的所有用球啊，里面都有植入所谓的晶片。每一次比赛开踢之前，他们就像我们充手机一样，他们要插。要充电，充电那个足球里面的那个晶片，可以非常清楚的把整个比赛的一个讯息，就是这个球到底有没有出界，像今天日本对西班牙那球，最后是判定没有出界。那 C 罗的头发到底有没有碰到那个球？因为有碰到的话，晶片一定会有所感应。对啊，所以我觉得科学最后那个给出了最后的答案，那 C 罗最后是并没有碰到那个球，所谓的上帝之法是不成立的。那如果发生在1986年马拉杜纳那个时候就有这个球的话，那其实应该就不会有所谓上帝之手的争议了吧？对不对？就是啊 ，C 罗最近就是运势不好嘛，建议来台湾安个太岁，去 C 罗那边安一下。最近不止球队的问题，连进球都没有办法算在他的身上了哈。那当然了，我们会继续来关心。那现在就是最重要，就是现在阿根廷，刚才亚历哥有说避开掉法国了，而且现在16强对上澳洲，普遍哇，现在不敢讲一定赢了，普遍认为阿根廷应该可以过关了，但是。澳洲的其实实力也算不错，而且它是比沙特阿拉伯来的高，沙特阿拉伯都可以赢阿根廷的，所以现在大家也说不准。那其实可以看得到，其实阿根廷现在对上了这个澳洲，澳洲其实过去几场比赛虽然说没有让人家印象很深刻的比赛，但他们也是一路过关斩将来到了这个16强战场。梅西能不能再延续最后一舞，要看澳洲能不能扮拦路虎这个角色了。我们知道阿根廷这一次虽然第一场比赛是输给了沙特阿拉伯。那但是第二场比赛2-0击败墨西哥，小组赛最后一轮同样是2-0击败了波兰。那波兰那场比赛其实在这个比赛结束之后的争议也蛮大，因为大家很多人说波兰那场是消极的比赛，因为知道自己就算0-2输给阿根廷同样是可以拿到小组第二名晋级嘛，所以其实是有一点点的那种争议性的啦。那阿根廷取得了分组第一晋级，也避开了那第一组第一的法国要来面对澳洲，但是要知道澳洲队他们在小组赛最后一轮啊是击败了丹麦。在这次世界杯之前，整个澳洲的一个排名啊，
在 FIFA 的世界排名是38名，其实在整个32支啊参加世界杯的国家当中，澳洲是算名次是算倒数 的，但是他们在最后一轮的比赛面对攻击力非常强的丹麦，要知道丹麦在今年世界杯前的热身赛他们曾经有过击败过法国的记录啊，丹麦的世界足球排名是第10名、算是北欧的一个足球的强权，但是在这一次的分组循环赛当中，最后这么重要的一场比赛，丹麦只要打平，丹麦只要赢澳洲，没错，你就可以跟法国一起晋级了。结果最后一场这么重要的比赛，丹麦输了，90分钟踢完，最后是0-1输给了澳洲。那当然，澳洲在赢下了这场非常重要的比赛之后啊，他们历史上第二次能够打进到这个世界杯的16强的一个淘汰赛，那整个国家当然是非常兴奋啊，也代表南半球的澳洲啊，他们新生代，因为他们上一次打进16强已经是要追溯到上个世纪的一个事了。那这一支的澳洲队在16强能不能替阿根廷带来一些威胁呢？因为不要忘记，阿根廷在4年前的俄罗斯世界杯，他们虽然杀进到淘汰赛，但是第一场比赛他们就输给了后来拿下冠军的法国。这次闪开了法国，那从签表上看起来，感觉上拿下分组第一，阿根廷的机会是蛮大的。我们现在就看看，在梅西35岁这一年，能不能带领阿根廷那国家史上啊第6次来打进到世界杯决赛？因为阿根廷这个国家史上5次打进到世界杯的决赛，2次拿下冠军，分别在1986年跟这个1978年啊，都是上世纪的事。我们也希望阿根廷看看梅西渴望已久的世界杯冠军能不能这一届达成。没错，最后一舞希望能够舞得出色且精彩。好，那我们镜头再转到 NBA 的赛场。那现在可以看到，我们每一季都会谈到的就是勇士队啊。那勇士队呢，其实在整个过去讲客场的问题，不过现在可以看到科瑞表现仍旧是相当的出色。由于在11月场均31.6分、6.7篮板、7.8助攻，这个数据还是很神鬼啊。但长球队战绩好像还是普普通通。在最重要的就是在整个深度，包含像是他们的中锋啦、他们前锋星星都表现的不好，还有之前季前的一些话题，科瑞本季啊领袖考验越来越大。我们讲到了卫冕军，这个金州勇士队去年能够拿下冠军，我们知道除了这个 Curry 的表现出色之外，他们的板凳的一个战力，像是去年我们讲到的 Gary Payton 二世啊，或者从板凳出发 Jordan Poole， 其实去年他们的板凳深度是很够的，但是在拿下了上个赛季的冠军之后，他们主要的一个板凳战力有所流失哦。那包括刚才讲到的 Gary Payton II 是已经离开了勇士队。那今年开季的这一个多月，那勇士队到目前为止还是50%胜率是左右这样的一个徘徊。啊 ，Curry 当然表现得很好了，我们知道他在整个11月的一个单月份啊，缴出了平均得分31.6分，刚才看到图卡上显示的31.6分，而且在整个11月 ，Curry 的投篮命中率竟然鬼神到70.9%，70%的命中率，就你投10球，只有3成会 miss 掉，这等于是一个人 carry 全队啊。不过好消息是看到他的浪花兄弟 Klay Thompson 慢慢的也回来了，因为 Klay Thompson 我们先前就讲到，巴克利不是批评他吗？他已经回不去了吗？可是哎，最近几场比赛看到这个 K 汤慢慢的把他整个3分球命中率现在拉回到了40%以上。那所以我觉得在整个主力球员，这个我觉得慢慢在整个80场左右的一个例行赛当中，慢慢的一个调养。我觉得对于勇士队来说，他们的目标就是在例行赛打进前6名。你只要不要再落出前6名，因为6名之外你可能要打附加赛。你只要能够打进到西区的前6种子的话，那他们今年卫冕整个战力的一个调整来说，还是非常有机会的。那尽管他们的年轻球员可能成长的速度不如预期，可是我觉得今年的勇士队，大家还是把他们当作头号的一个假想敌。没错，因为现在虽然说已经打了一阵子，但是现在勇士队其实慢慢的找回手感。那最重要就是很多人说，除了在自己内部要调整之外，可能也可以透过一些交易啦来救整个战绩。但交易就是通常都只闻楼梯响，不闻人下来，因为在明星赛之前都还有很多的一个故事。但是现在呢，太阳前锋能不能来救 Curry？ 那到底是不是勇士的解药？这一切可能都还要再观望看看了。而且太阳愿不愿意交易也很难讲啊，因为太阳最近在整个西区的战绩也是拉出了一波4连胜。目前在整个西区的排名，太阳是第一名哦。那东区的排名，绿衫军最近更猛啊，绿衫军最近又拉出了一波6连胜，目前18胜是整个 NBA 联盟30支球队当中胜场数最多的。我觉得
其实我们常常每个礼拜讨论勇士啊，讨论东西区的状况，真的还是要来谈一下湖人。湖人到目前为止胜场数才8场而已，已经打到12月2号了，整个湖人队胜场数8场，而且一天到晚湖人队要谈交易，啊、要。而且最近他们的那个 Westbrook 好像又撞到头，又受伤，那又被人家绝杀，真是的，真的也是蛮惨的。我觉得湖人队今年说不定连续2年没有季后赛可以打，那真的那个落成可能要暴动。没错，对于湖人队来说，可以不进季后赛，那连续2年不进，那就不太 OK 了哈。那当然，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哇，有一个人站勇士特别的身影，就是 Doncic， 可以看到最近的表现真的很鬼神的。你看，又是一个超级大三元，这过去好像就是在老詹或西河身上的一个数据，尤其是面对有科瑞勇士，他15次对决平均32分，而且5次拿下40分。那可以看到，其实，在整个目前当时以整个打法，当然打得很出色。有人说他是早期的 LeBron James， 但是球队的战绩一直提升不起来。现在 Jason Kidd 的整个用人调度，包含他们球队战绩的表现，也受到了质疑。我们讲到 Luka Doncic 这位来自于斯洛维尼亚的这位射手啊，其实在前2天他对勇士打了又得超过40分之后，他在整个例行赛得分超过40分的场次已经超越了已经退休的 Dirk Nowitzki 嘞。哇，真的是蛮厉害的。你想想看，他才23岁而已，真的是很猛。只不过就像小兰刚才讲的，看到了今年 Doncic 的表现，让很多人想起了以前的 LeBron James， 他变成了独行侠的一人球队。那只有他一个人好，但是没有办法带领独行侠拿下胜利。那最近的6场比赛到12月2号为止，独行侠最近6场比赛输掉了其中的5场。那东契奇尽管表现非常的棒，但是他没有其他的绿叶的一个球员队友来支撑他，所以就会变成看让人想起可能是15年前的 LeBron James， 或者是30年前的 Michael Jordan， 独木难支大侠。没错，那其实可以看到整个球队还是需要展现出不同的气象，不然目前来说的话，整个独行侠看起来是不太妙的哦。那大家关心到的是在棒球赛场，我们常常讲的传奇传奇。那红雀队看到很多传奇，包括 Molina 啦，包含像是 Pujols 都要退休了，胖卡布也要退休了，而且胖卡布已经宣布了，哇，这个 Winnie Rapp 胖卡布2023年打完就要退休，他说是时候跟棒球 say goodbye 了。整个成绩我们就看到上面真的是洋洋洒洒，非常的出色。我们知道在胖卡布啊 Miguel Cabrera， 他在整个美国职棒其实刚出道就拿下了世界大赛的冠军，他真的是非常幸运。他2003年那个时候还在佛罗里达马里，那时候还不叫迈阿密法里，佛罗里达马里刚出道就以菜鸟身份2003年那个时候拿下了世界大赛的冠军。那到后来拿下了好几座的这个美联的三冠王，2012年的美联的三冠王，而且拿下了那年的 MVP。那年他打败是谁？打败的是天使队的 Mike Trout。生涯到目前为止3000安，排名25名。再打一年，他明年可以超越在他前面24名，大家知道是谁吗？就是我们的朗神铃木一朗。铃木一朗，铃木一朗只比他多一支3089安啊，而且。不过这是铃木一朗，没有算他日本的安打。铃木一朗光是在美国大联盟，他就打了3089支安打。不过他能够缴出3000安啊，500轰啊，超过600支的二垒安打，这完全是名人堂等级了。那对于胖卡布来说，他真的不缺钱，也不缺那个进入到整个名人堂的一个这个战绩了。就跟今年的 Pujols 一样 ，Pujols 今年也说，不管有没有达到700轰，他都一定会退休。那 Miguel Cabrera 在整个委内瑞拉的棒球史上，其实他跟另外一个投手 Kim Phillips，也就是以前西雅图水手队的国王，已经这一头一打算是委内瑞拉的一个国民英雄了。那明年2023年胖卡布的最后一年，那到时候让我们就守着电视，好好看他最后一年能不能也缴出啊，像是 Pujols 最后一年这样的一个表现。没错，希望传奇缴出惊奇啊，最好是来打经典赛，中华队争气点打到美国去，跟胖卡布来一场经典的最后对决了。好，那但讲到我们经典赛，也不得不提，今年也很有，明年很有可能会参加的选手，但是王柏荣被点名。是。那王柏荣现在蛮意外的，之前有朋友传说说要去西武，但是经纪公司说完全没这回事，现在决定是要回火腿，但是签的是玉成合约。就有人在说了，因为签玉成合约薪水真的很低，他如果就算回中职，因为他过往的水准其实给到一个顶级的薪水也不差，但是他选择回到了火腿，而且是签玉成合约，这整个薪水甚至有人说这是有点带有点，不要讲说是羞辱，带有点考验他的一个合约，让他来说可能真的是一个蛮大的挑战。的确哦，讲到了王柏荣，他29岁，但是过去在
中华职棒，他也就跟胖卡布一样，是缴出过三冠王，而且曾经连续两季打击率超过四成呢。没错，王柏荣是带着这样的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打击数字，然后才得到日本职棒球队的一个青睐，然后跨海来签下王柏荣。当然，他在日本的第一份合约三年，平均年薪是破亿的日币这样的一个年薪，但是三年时间到了，并成绩说实在并不尽理想。他在去年合约到期的时候，火腿队宣布跟王柏荣一年7000万，那再延一年。但是现在画面上大家也看到了，结果今年这7000万一年的合约对于火腿队来说是打水漂啊。他在一军只有出赛了15场比赛，打击率连1成都不到。但是王柏荣在二军倒是打得还不错，有超过3成的一个打击率。所以对于王柏荣来说，他当然希望从哪里跌倒从哪里爬起来。对于火腿队来说，哎，我既然能够以预成合约，代表就像刚才小兰讲的，可能是非常低的一个数字，那签下王柏荣。可是对于王柏荣来说，这是一个血耻的一个过程。其实不要忘记，我们过去旅日的球员当中，其实陈伟英也签下过预成合约哦。那陈冠宇，过去离开在横滨队的时期，也曾经是签下过预成的一个合约哦。那陈伟英那个时候，他们两个都是投手，都是因为手开刀没有办法上场比赛，所以那球队把他们降为预成的选手。不过这两个人到后来也都拼回来了，到了支配下就成为正式的选手。所以就看看王柏荣在明年火腿队换了新球场之后，虽然签了预成合约，收入上可能巨减，不过我觉得这是他东山再起的一个机会。如果能够在明年火腿队的一个新球场二军打出成绩，有上一军的机会，能够得到 Big Boss 的青睐的话，我觉得对王柏荣来说，这个是谷底反弹的一个大好机会。没错，成绩会说话，因为有人说，如果真的回来，要再出去就难了。那我们也祝福柏荣呢，未来在新的球季能够努力的爬上一军的位置。那也先谢谢亚里哥带与我们参与讨论，谢谢亚里哥，谢谢小兰，谢谢大家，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喽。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